西班牙公婆中国游第10天，坐漓江游船打卡20元人民币景点，逛西街步行街。公婆一家中国游的第10天，我们今天收获了到中国旅游以来最大的惊喜——漓江游船。坐着4个小时的豪华游船游览绝美漓江，这一路真是太享受了。我们今天一大早来到码头，准备上船。这一路走来，我们家每个人的行李都是一个小箱子，就是为了坐漓江游船方便上下船准备的。我们上船后，直接上到2楼最前面的舱，视野超级好。一进来，公婆就感叹：“这也太美了吧！”我们接下来的4个小时行程，就要坐在这么豪华的船舱里欣赏漓江美景，还有热茶和点心。他们来之前完全想不到我们居然这么会玩。我们一家7口从上船到下船嘴就没停过，上来就开始喝茶吃点心，之后又点了一些渔家小吃，再之后每个人都有盒饭当午餐。La comida normal y la comida de avión. Para hacer del barco. 饭后还有冰淇淋当甜点，边嗑瓜子儿边唠嗑，这一路可把我们忙坏了，下船直接胖2斤的架势。这一路的风景绝对可以用美不胜收来形容。我们每到一个景点，都会到3楼的甲板拍照，360度全景的景观，有点眼睛都不够用的感觉。上到甲板上去观赏风景和拍照。到了20元人民币打卡的景点，哈维、老公和我拿着早就准备好的纸币，10倍速跑到甲板找了个好地方，各种拍，生怕船开过去错过了。我们一开始还担心4个小时的游船时间太长会无聊，没想到一眨眼的功夫我们就到阳朔了。公婆全家超级恋恋不舍地下了船。我们的酒店就在阳朔西街的入口，稍作休息，晚上出来炸街。虽然我们这一路逛了很多的夜市和步行街，基本上也习惯了我们灯火通明的繁华夜生活，但是一从酒店出来，公婆一家还是被眼前的景象惊住了。阳朔真的是没有让我们失望，这里的所有细节都让我们惊喜驻足。公婆一家子外国人已经在这10天的旅途中习惯人手一杯奶茶逛夜市了，十分期待明天的桂林千古情表演，我们得早点过去排队，争取拿到好位置的票。